OK， 那么大家都知道，最近呢，世界杯正在如火如荼的进行当中。就在刚刚，大鱼和小11分别穿上了属于他们的球员服。可以看到，我们大鱼已经就位了，跟球打声招呼。好，我们现在给他穿一下衣服。最肥美的大鱼，全天下最肥美的大鱼。来，先套头，把头伸出来。你看它大鱼长胳膊长腿的，我觉得它现在已经非常自如，就是它不再像刚开始一样穿了衣服之后就不会走路，它现在穿上衣服之后非常的有风范。大鱼，大鱼，大鱼啊！大鱼啊，你知道吗？大鱼，他们都说你是笨猫。你要知道，成为一只聪明的猫需要做什么？就是听到主人的话，要过来，对不对？大鱼，好吧，它是笨猫。来，这是脑袋，就像平时乖乖的。然后这个是爪爪，这个是爪爪，这个是爪爪，这个也是爪爪。然后衣服一穿，你就被封印了。我今天呢，想作为裁判考一考他们关于足球基础知识以及他们在足球场上的表现。你家哪有足球场？不然怎么不算足球场呢？对吧？哦，那我们先考验谁的？我们先考验这个整个家里最聪明的小猫大鱼。第一道题目，请问足球是用手踢的还是用脚踢的？哎，真棒！哎，他竟然能分辨得开。好，那你换个手再问呢？那我换一只手啊。那么请问，足球是用脚踢的还是手踢的？刚刚大鱼用实际行动告诉我们，足球应该用脚踢。好，请问，黄牌是2张罚下还是3张罚下？他选择了独自进球，他有当前锋的这风范。好，大鱼请听题。大鱼，由于不听裁判的话，黄牌警告一次。好，下一个问题，请问大鱼，出示这张牌的时候，你是需要继续留在场上接着踢呢，还是立刻离场？接着踢，离场。接着踢，离场。这是踢，离场。接着踢，离场。好吧，我们公布最后的成绩。大鱼3道题答对了1道，他不听裁判的指挥，所以我们现在红牌将其罚下。大鱼 out。哎呀，小猫咪，你觉得他适合做运动员吗？我觉得他适合做运动员。你看他的体型，现在还没有满1周岁，所以等他彻底1岁半的时候，将是一个富有运动天赋的运动健将。我觉得他现在这个体重趋势生长的话，到1岁半大概去吧，到1岁半应该会到15斤左右。那对你来讲是好事还是坏事？说实话，不是什么很好的事情。你要知道，有的时候躺在床上或者是坐在沙发上，他突然跑过来，然后一脚蹬到胸口上的那种感觉，就聆听泪破碎的声音。好的，那我们现在有请下一位运动健将登场。我们小11一看就是在这个赛场当中就是速度的那个担当啊，前锋。小11，请听题，请问足球是用手踢的还是用脚踢的？回应我了，他回应我了，是还是错的？猫的手也是脚啊。
你很聪明，我觉得你对了。我们第二个问题，请问黄牌是2张罚下还是3张罚下？是2张罚下还是3张罚下？把它藏起来。一定是姿势不舒服，你调整一下。我再问啊，当你看到这张牌的时候，是2张罚下还是3张罚下？2张还是3张？他选择了沉默。那你有惩罚吗？没办法，他太可爱了。那为什么大禹就吃了黄牌禁靠呢？大禹一直在扰乱赛场秩序啊！大禹又是咬球门，然后又是来回乱跑的，不像小11。你看，还有最后一道题。当你看到这张牌的时候，你要继续留在赛场，还是离开赛场？留下，离开。好，他选择了留下。好，我觉得他们2个现在打平了，分别就是3个问题都答对了1题。守门员守住这个球。哦，他守住了。那我们今天这个足球竞赛的冠军呢，当之无愧是我们的小11。小11在哪里？好，那我们现在有请冠军发言。OK， 他刚刚说他很荣幸竞赛的冠军，他以后呢也会继续努力，继续将这份体育精神发扬光大。他说了这么多话，对的，他就是一个话很多的小孩。那我们这一期于智朋友圈就到此结束啦。小11 say goodbye，拜拜。